大吗？来睡，快过来挨着我睡，大妈。你们俩挨着睡吧。你滚！哎，君君你在干嘛？我在弄星星礼盒，大猫。为什么要星星礼盒呀？我什么都没有干。哦、我现在24颗星星了。哇，那你好厉害呀！哎，你真的好厉害哟！喂，狗须，快点，你在那干什么？召唤我龙哥，完了我武器怎么没有了？好难受啊！特惠我龙哥，这地心人皮太厚了，黄铜矛打你打得好难受啊！而且还有好多怪，我那个乖乖好多怪哟、哦，快跑！哎，不对，这是什么声音？他们已经在打羽色神了吧？我得跑快一点，不然去完了啥也没有了。羽色神，我来了！啊，这死了也。太多星星了吧，复活六颗星星复活，明明怎么赶紧做好床睡觉啊，我的天。 Oh no， 哎，没抢到。谁抢到啦？不知道，我就一个雷电晶核。我也没抢到。床做好了没有？快睡觉啊，这怪物也太多了。来给你们棉花，给我一个床。大猫给我一个床。这雨蛇都没抢到，那我们只好来搜刮一番雨林神庙了，看看能刮到什么东西啊。好了吗？大猫，来睡，快过来挨着我睡，大猫。你们俩挨着睡吧。你滚！快点，还有一个没睡，谁还没睡？谁还没睡？肯定是阿娟。我睡了，我要找一个高一点的地方。赶快，赶快呀！我要去抢东西了。这死大猫来抢东西，不打龙。不打蛇，我抢什么东西了？我没有什么东西都没有抢。你刚刚过来想抢，我想还不能想啊！你这个人，不行。我又只有一颗星星了，我一直在死。他这个死一下复活太坑了吧！我用了八颗星星复活。我也是，官方怎么想的？对啊，他这也太坑了吧！这怎么玩生存啊？就不要一直死啊！那我也不想死。怪这么多，对呀、啊，很难不控制要死的那种啊。对呀、啊，这真的好坑爹啊！我40个星星，现在就只有18颗了。要提高自己什么生存率？大猫有找到沙漠吗？找沙漠干嘛？能量剑啊！啊！啊沙漠，只要你找到沙漠，我送你一把能量剑。我要找一个沙漠村庄。有这么好的事吗？我咋不信呢？沙漠村庄有什么好东西？有那个复制台，可以自己做呀。技能展台可以合成吗？可以啊。上面已经被你搜干净了吗，太猫？我才上来，这不是被谁搜刮了吗？上面。有徐吧，我也才上来，我就拿了两个乌金，整半天我也只搜刮到这点东西，太穷了太穷了。不过好像已经被搜刮完了，走了走了，回我们的峡谷去了。嘿，大猫，哎，我看见你了，你等一下我。哎，走啊，跟我一起。马上啊，我在被怪追杀。哎，你往哪儿跑啊？上来呀！哎，你在哪儿？哦，看到了。快快快，跟上我，我们一起去峡谷。别在雨林这边，再往前面走一点。好，我也去找他猫，找大猫他们吧。这峡谷好大哟，大猫子。对呀、啊，但是我们要远离雨林，雨林太危险了。对，那祭司太烦了。我看黑夜用那个斧子把雨林直接给铲平了。你会做吗？不会，不会。